小贝出场，无人能挡。上帝小课堂开始啦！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？立刻评论告诉我。小贝光荣榜发布啦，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史蒂夫，哈哈，他们都叫我菜鸟，但是我一点都不承认，我觉得自己非常的牛逼，一点都不菜，哈哈！今天我为了证明自己，来参加这个吃鸡大赛，哇哦！我们看到跟我在一个船舱里面啊，一个个啊都装备非常的豪华，看上去就非常的牛逼，是不是啊？心里有一点那么小小的慌张，但是没关系，我相信我是最强的，我一定要击败他们，成功吃鸡啊！大家不知道啊，你们觉得我能吃鸡吗？哎，好，那我现在跳到了这个房顶上啊，先观察一下四周的情况，没有人，嘿嘿，太棒了，好，可以在这边安心的发育了。哎，但是我在这个高楼上有点不敢跳下去，怎么办呀？哦，这边有一个小梯子，那我们先从这边跳下去。哎，哇，这个后面高楼，我跳，哎，没事啊，这个里面跳下来不会掉下去啊，原来，嘿嘿，害得我虚惊一场啊，真的是，哎，我怎么掉下来到现在还没找到枪啊，真的急死我了。要是现在碰到人怎么办？那我就完蛋了，是不是？啊，赶紧去找枪，找枪。哎，这边有个小箱子，里面会不会有好武器呢？我先看一下，周围没人，漂亮。哦，有一个小步枪，哈哈，太棒了！我就要拿着这个枪去大杀四方。哎 ，OK， 那我现在就要去寻找敌人了，呵呵呵，冲呀，史蒂夫，你是最棒的！然后先喝一瓶这个强化药剂，哇，感觉自己变强壮了。哦，我要小心翼翼的前进，寻找周围的敌人。哇，有一个小红毛，他在高处想偷袭我。我的天哪，我竟然没有发现！哦，发现他了！嘿嘿，看我这个灵活的走位，躲掉了他的一发，然后迅速的回击。哈哈，他被我给吓躲起来了。小菜鸟还说我是菜鸟，我看你才是菜鸟吧！哈哈哈哈！哎，那我现在要非常的小心。哇，他又来了，他又来了！我打！哦呦，赶紧找一个掩体啊！他在掩体后面，我们这样打跟他打太吃亏了。哦，感觉有点打不过他。这家伙有没有追过来啊？还好没有追过来。啊，那我在这边赶紧休息一下。好恐怖，好恐怖！这家伙怎么这么厉害啊？啊，差点就被他打死了。那我在左右寻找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别的敌人啊。这个地方真的是危机四伏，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呢。哇，这家伙什么时候跑到我的头顶了？我的天，感觉我要挂了。啊，好吧，大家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高手 Alex， 哈哈啊，我是这个大家都承认的这个万里挑一的吃鸡高手，哈哈。但是呢，今天我听说飞船上还有一个叫史蒂夫的菜鸟啊，他非常的不服气，听说他要挑战我的地位，他要做这次吃鸡的冠军。哼，我看他是活腻了啊！如果被我逮到他，我一枪爆了他的头，呵呵。哎，那我现在来到了这个小房子这里啊，我来进去寻找一下，有没有我的武器？我最喜欢用 M4。当然 AK 也是可以的，不知道观众朋友们喜欢用什么枪呢？我这个人称医院 AK 王啊，医院院长，不知道你们是外号是什么？哎，这边我拿到了一个步枪，哇哦，这不是我最喜欢的 AK 吗？看来这把吃鸡有望，基本上已经90%的成功率吃鸡了啊！毕竟我这个普通 AK 王不是浪得虚名的。哎，那我先躲在这个角落啊，吃一瓶大补剂，这个大补剂可以让我更加强壮。哎，那我把2个都吃了啊！看到没有？刚刚我那个操作，躲在墙角吃药，这就是高手的意识啊！一般菜鸟他就是啊，拿到药非常开心的站在这个大马路上就吃了啊，这时候很容易就被别人给偷袭死了。像我就躲在这个角落吃药啊！你们这些没学会的啊，记得要学会一下这一点。哎，这边又有一个箱子，真是太好了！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，他们叫我高手，也有一部分原因是我这个运气也非常好，经常能拿到非常牛逼的武器。那我现在已经吃到4瓶大补药了，感觉自己已经天下无敌了，一拳就是一个小朋友。哎，前面好像有危险，我应在这个小车的角落观察一下四周的情况。哇，有个家伙，哇，我射，普通 AK 王，哒，哎呀，但是这家伙好像离得有点远啊，我们走近一点射他，我打。哦，这个家伙身法非常的牛逼啊，难道你就是普通身法王？哦，我们2个在激情互射，他躲在这个小灌木后面，我不管了，我要冲过去跟他拼了！哇 ，nice！ 哈哈，这家伙被我淘汰了，哈哈哈！看来我这个普通 AK 王的称号啊，就是总算是保住了，差一点啊就被他给打败了。这家伙也不是吃素的，
那我赶紧来捡一个小宝箱。哦，又是一瓶药，还有一把这个大喷子啊，大喷子这把枪呢是菜鸟最喜欢的，那我这个高手就不喜欢了。哇，楼顶上有个家伙想来偷袭我，哼，你这个小黄毛，被我发现了吧？我躲在这个树后啊，这就是高手第一反应，见到人先找掩体，对不对？大家不知道学会了没有啊？那我在这个以低打高，一点都不虚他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跟你拼了！哎，这家伙血怎么这么多呀？我一直在打他，他就是不死啊！看来他这个3级头3级甲一身装备还是蛮豪华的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哦，总算把他打死了，这小家伙，哼哼，感觉我已经离吃鸡不远了。还有人没有？谁还能过来跟我一战？哎，我先挖一点树，不知道这个树在这里面有什么作用啊？我来试一下，是不是能建造这个掩体呢？那就是比这个传统的吃鸡游戏有更加的这可能性啊！我们在见到人的时候可以自己建造掩体。哇，在我们采集的时候，刚刚那个小红毛出现了，他好像就是那个淘汰掉菜鸟的家伙。哎，那我用这个树赶紧建一个掩体，哈哈，这个吃鸡里面是没有的啊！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掩体非常的好用，我们建了一个掩体，就这样不会被偷袭了。那我跟他一决死战，这个红毛，我知道他就是把这个菜鸟淘汰掉的家伙，我跟你拼了！谁是冠军？nice！ 我就是浦东吃鸡王，我的世界第一吃鸡高手，冠军！